开单爱开落嘿嘿，竹单管那好伊嘿，东往开灯就妙啊妙，公公车流就两条弯啊。哎呀，聊条传统的小调开单歌。聊条歌曲的哇，非常有气势，很好玩的一首歌曲。根本嘅，any 乌克丽丽教师所谓来肢解这首歌，any 用好简单、好轻快、好有节奏的方式来唱两条开单歌，共下来好事咯。我从根本嘅歌曲以前呢，any 先来本手机痛一下啊，按用手机掌握片段哦，运动一下，暖身一下，做一点伸展操，我们来爬格子。首先呢，我们把我们的大拇指顶在我们的琴颈，顶在这里。那随时移动，比如说你觉得手指推不够出来，就把大拇指往下移一点点，这样子，就可以推出来。再来呢，看到我们的右手边的大拇指，平均的来拨我们的弦，用指腹的地方，指腹就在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来拨我们的弦。这声音才会漂亮，才会清亮。平均的拨它。好，那接着呢，大家有看到我们的上面的指板上面呢有亮亮的东西，这每一条这叫做琴眼。那每一个这个都是琴格。好，每一个都琴格，第一格、第二格、第三格、第四格。好，那我们开始做我们的暖身运动，爬格子啊。首先把食指按着第一弦的第一格，用右手用大拇指轻轻的拨第一弦，第一弦就是最下面这一条弦，下面数上来1、2、3、4弦，好，第一弦第一格，再来拨我们的第一弦第二格，用中指，接下来呢，用我们的无名指拨第一弦第三格，接着是小拇指拨第一弦第四格。好，轮着顺着来哈，从第一格爬到第四格。好，再来，我们来弹第二弦，第一格到第四格。接着第三弦的第一格到第四格。再来就是第四弦最上面的这一条弦哦，1到4。好，按用同奏多做几次。我们就可以获得暖身的效果。好，那接着我们就来练习今天的新歌喽。好，今天 Annie 为了练习歌曲叫做开单歌。开单歌是 Annie 传统小调动有名的歌曲，动音动好从两条歌曲，动有尽心，很有精神的一首歌。早咧 Annie 先来复习一下，今天会用到的和弦哦。其实两条开单歌用到的和弦动简单。根本嘅用到的和弦也是有一指神功哀怨的好朋友 A minor，A minor 和弦，它是今天的主角啊。其实今天两条开单歌用个 A minor 就可以完成大部分的和弦。那还有另外一个和弦呢，顺势着我们加入一根手指，食指在第二弦的第一格，还记得它吗？它就是我们的 F 和弦哦，大家觉得你看差一根手指头，音就不一样，那感觉差很多。哀怨的 A minor， 明亮的 F， 哀怨的 A minor， 明亮的 F。但是今天 F 出现的时机其实不太多，主要都在这个 A minor 哈。那 A minor 这个占我们这个传统小调，像我们常常讲说，你传统的小调就是拉哆咪，而不是传统小调，传统的散构是拉哆咪啊用。所以呢，我觉得这个开单歌它就是有这样的一个味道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顺势着来唱这首歌曲。右手呢，继续蹦恰恰啊，蹦恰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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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记得它吗？蹦恰恰啊，蹦恰恰蹦恰恰。好，中指 A minor。好，准备咯。开单来开来嘿嘿，哦，有没有 A minor 都是 A minor 哦？你知道右手顺势下去，就可以一直在那个节奏里面哈。
开单爱开来嘿嘿，竹单管啊欢喜嘿，有没有？都是 A 麦，竹单管啊欢喜嘿。好，下面一样哦。东翁开店来喵啊喵，再一次哦。东翁开店来喵啊喵。好，明亮的朋友来喽。公公车流就两条弯啊。哎，这个地方好，突然加一只我们的食指，在这个第二弦的第一格，让它变成 F。公公车流就两条弯啊。是不是很简单？哎，那个开单够是不是很简单啊？我们再顺势再唱一次哦。好，开单爱开来嘿嘿，竹单管啊欢喜嘿，东翁开单来喵啊喵，公公车流就两条弯啊。好，如果进阶一点，我们想要让它更精彩，我们可以加入一些手势、一些动作、一些切分，我们来试看看，玩一下别的不同的感觉的做法。准备哦，开单爱开来嘿嘿，竹单管啊欢喜嘿，东翁开单来喵啊喵，公公车流就两条弯啊。俩是按你传统小调的开单歌，基本嘅俩开单歌是好多俩 V 啊，大家回去加紧脚步练习，多多学哦。记得今天的和弦重点是在 A 麦，还有 F。好，今天的乌克丽丽弹重高系哆俩 V 要告一段落，好，下次我们再见面喽。